友们，到延边这边来，朝鲜文啊，也叫韩文，你看全部都是这种双语标志。你看，这里还有英文，这里全是中朝两文，因为这边都是朝鲜族嘛，延边这边，你看这里，包括洗手间，这边都是非常干净啊，这边旅游。来，我们的这个卫生间也一样的，看到吗？这边又下大雪了，快到长白山了，所以这边就下雪。朋友们，我现在已经到了延边啊，延边自治州，就是长白山这边。看一下这路上的这些灯，好特别啊，都是花灯，是不是非常有中国特色？我们到这长白山这边来，没想到下起大雪，但这个夜景确实很好啊。下面这雪都铲过了，还这么硬。然后咱们今天就在路边露营了，找不到合适的地方，就在这里吧。这里还是蛮不错的，有很多花灯啊。睡在车里面可以看到这个雪景。朋友们，前面就是长白山西景区了，长白县。昨天晚上就下了大雪了，又封山了，去不了了。一早上就很多铲雪车都在铲雪，所以路上的雪都铲掉，但是山上是不能去了，封山了。朋友们看。你知道我现在在哪里吗？大家好，我是铁牛，我现在已经到了长白山啊。昨天晚上下了大暴雪，可惜的是长白山咱们去不了了，因为封山了，因为下雪的原因。长白山现在零下20度啊，我不知道为什么长白山这么冷。我以为离开了这个冬季到这边来就不会那么冷啊，但这边仍然是很冷。看一下这边长白山的脚下啊，这里有一个国际狩猎场，那里好大一个地图啊！你看这边冬季漂流，长白山是非常大的啊！看，国家4A 级景区露水河国家森林公园，我们是从这里啊，从这里进去。你看长白山还是很漂亮的，对不对？没办法了，长白山这边离那个北景区还有45公里，西景区是78公里啊。这里高铁站也是挺近的，这里长白山的高铁站只有21公里，机场也是70多公里啊。朋友们，长白山的话呢，这里最出名的你知道是什么吗？就是长白山的人参，大家有没有听过？还有呢，就是长白山的天池啊。长白山呢，这里旅游呢是特别方便的，交通也特别发达。为什么？有高铁、机场都有哈。大家知道吗？长白山的天池是怎么形成的？就是那个火山喷发之后啊，形成的高山湖泊啊。现在我们叫天池，天池呢也是我们和朝鲜的这个分界线啊，一半是朝鲜的，一半是我们中国的啊。很可惜，这次下雪下的太大了，咱们去不了。希望以后有机会再来长白山吧，给自己留点小遗憾啊。今天咱们继续一路向南，是大连，还在东北啊。今天我们要前往大连，再一路向南走哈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出发了。长白山，再见了。这边是露水河，国际狩猎场，可以打猎啊。啊。
朋友们，到大连来哈，还有新疆的馕吃。你看咱们买的这么多，连河南菜都有。这是大连的一个即墨市场，咱们车停在前面。大连的街道也是挺干净的，因为大连是一个海滨城市嘛，蓝天白云啊。朋友们，我现在看到海了，外面风非常非常大，咱们把车开到海边过来了。我们下去看看。好多打鱼的船在旁边，看到没有？那里有个灯塔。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到了大连，看到了海啊，外面风好大呀，听一下。这车摇摇晃晃的，听到了吗？哇，风太大了。